接下来你将听到一段异响，先别管这是什么车，听完之后我们再细聊。先剧透一下，这是一台热度非常高的国产车。没错，这就是坦克300，而且是一台仅行驶了不足5000公里的准新车。这种异响并非是偶发性，也不是个例，而是不限配置、不限出厂日期，甚至包含新旧车标在内所有已售的部分车型。其实坦克300自从出现以后，曾经出现过很多问题，但是根据用户的反馈，厂家也在不断的进行调整。所以你会发现，首批车型存在的问题，在后几批新车中就已经消失不见了。但是这个异响却一直存在。这种尖锐的撕裂声，据车友介绍说，经常发生在 DM 档、空档和倒档都没有问题。之后呢，厂家也对这个问题进行了分析诊断，说是声音的源头在发动机和变速箱附近，所以针对部分车型更换了飞轮、变矩器，甚至有的还更换了试驾车的分动箱，但是异响依旧没有解决。近期更是针对此类故障进行了系统升级，不过据车友回馈还是没什么卵用啊。异响该有的还是有，官方目前对此问题没有明确的答复。说实话啊，对于大厂来说，试验车、测验车肯定少不了，难道你们就没出现过此类故障吗？如果有的话，为什么不对问题车辆进行拆解诊断呢？或者说你们正在进行中，但是坦克300是一台热度非常高的车，出现问题不应该第一时间发布公告吗？往小了说这是懈怠，是不负责任；往大了说那可就有意思了。如果真是发动机或者变速箱的故障，一旦因此导致重大问题出现，谁来买单？而且坦克300现在的订单已经快排到2023年了吧？是不是代表说这个问题如果不解决的话，所有新出厂的车也有可能出现此类异响呢？甚至包括即将上市的坦克500、700、800。所以基本的知情权，我感觉各位出的还是有的。盲目的等待和揣测只能让大家的内心更加不安。关键是车主的诉求也很简单呀，就想知道异响的源头在哪儿，然后进行修复就可以了。虽然部分较为激进的车主要求退一赔三，但是这也很合理啊。如果故障真的符合退一赔三的标准，你也必须得执行。一拖再拖可不是大厂应该为了姿态。水能载舟，亦能覆舟，应该都懂吧？关于这个异响，轮子将会持续跟进，直到问题解决。我是极速车市，双击关注告诉我你想看什么车。